风台天图已经伫早11点减弱做热带性低气压。气象署是发布热带性低气压特报提醒，台东、台南、高雄甲屏东因为残留的水汽，要是会落大雨。因那伫咧海面上，另外一个强烈风台万吉，虽然讲袂到台湾，但是到时加上东北季风，后礼拜一、后礼拜二，这方面的宜兰、基隆北海花甲大台北的山区，就要注意大水雨。雨落几暝，台东低本区溪仔水涨起来，南边太麻里半半，放50公尺，在地村民也真烦恼，因为进前风台连续一直来，造成山石积条咧，若无清理，恐惊影响后壁作物。今年第25号风台天图已经伫拜6早起11点减弱真侪热带性低气压。随风台消散，气象署解除海上陆上风台警报，严格持续发布大雨特报，提醒台南高屏要台东有大雨发生的机会。因为它还在我们西南方近海往南端陆地接近，所以我们发布热带性低气压特报，提醒大家天气状况。整个降雨渐渐会逐渐缓和下来，但中间还是不乏会有比较小范围、比较强的对流云系移进。因为今年第24号风台万宜已经发展真侪强烈风台，风台北清楚看会到向菲律宾移动，虽然未直接的侵袭台湾，不过外围云系甲东北季风互相作用之下，拜一开始会对台湾北部、东北部带来明显的雨势，尤其是宜兰地区，又受到地形的影响，雨的路更加大。万一通过吕宋岛到南海的时候，它的那个低压跟北方的冷高压的这个压力梯度是蛮大的，因此会在我们整个北台湾东半部会有比较强的强风。那就是所谓的这个共伴的这个的一个机制是蛮明显的。专家分析，礼拜开始，东北季风增强，北部甲东北部进入感觉变凉，水汽也偏多。因若对拜一开始，华人北海岸、大台北山区甲东北部地区继续落雨，并且要注意有局部大水雨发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